我再给各位股市小白一个建议：不要玩当冲，不要玩融资，不要玩权证，再来隔日冲，这些都不要玩。当一个投资的快乐者，他是快钱，生活会过得非常的紧张，而且容易输多赢少，你会对这个市场自然而然就没信心。讲坦白一点，这些消息其实都是出自于这些菜市场的婆婆妈妈，她是要到货给你，有可能那么好让你们进去赚钱吗？所以我建议你要在市场活得久，要赚得到钱，请你踏踏实实去做一个快乐的投资者，这样就赢得到钱。加入我们飞天祥，让你未来投资不孤单。